到来，可是我却又无感在脑海，天空就快亮起来，不用在乎晴天精彩，前一晚的阴霾已经快要被日出刷白，我站在地平线向我盛开的姿态，我喜欢如此等待。爱，未来没猜还是未来，我要的答案还没解开，我不要爱，来得太快，幸福太快，我招架不来。天堂还在荒野之外，途中的意外何时安排，我想象爱先装在美丽的好心情，有种说不出口的愉快，我站在路途中等一个美好的时代，到现在还在等待。
姑，我是全玉，然后我们三个在这里祝福你，永远幸福快乐。你要说我是全玉，我是全友。来来来，对，我们要自我介绍。全耀，我姑姑，我是全玉，我是全友，是全耀。然后你终于要订婚了，然后祝福你和你未来老公永远幸福快乐。我们从来等一下，你很尴尬，怎么就这样？我你讲话，你不会开个头是不是？我说 Hello 阿姨啦，那就你终于结婚了耶！一二三 ，Hello 阿姨 ，Hello 阿姨，终于要结婚了。还记得以前你会来我们家一起就是出去玩，一起吃饭，然后一起聊八卦、聊是非，然后现在你要结婚，哇，然后。我真的觉得我们就像朋友一样，就是感觉是不像亲人的感觉，不像朋友，会互相聊心事，而且就是聊一些就是比较怎样，就是比较八卦的、啊，就是有点色的都可以聊，就是 open。然后呢，现在呢要结婚了，然后之后也会迈入生小孩的阶段。生小孩的时候，我傻逼主帮你带小孩。好啊，所以希望阿姨可以幸福美满。好，爱你，爱你。